為什麼美國這麼想要格陵蘭島？因為這裡是地球上最值錢的地方，在格陵蘭冰層下面埋着全球 68% 的淡水，夠80億人喝到世界末日。還有數不清的黃金、鉑金和造手機必需的稀土。這片冰覆蓋了格陵蘭 80% 的面積，全島只住了 5.6 萬人，是全球人口密度最低的地方。因為太冷，這裡大部分地方根本沒法住人，只有西南海岸被墨西哥灣暖流照顧着，1/3的人口全擠在那，而島的中心地帶氣溫常年在0度以下，雪從來不會融化，只會越積越厚。新雪剛落下來又輕又軟，但被上面的雪一層層壓下去，密度越來越大，壓到80米深的時候，空氣被徹底擠走，雪就變成了冰川冰。就這樣壓了幾十萬年，攢出了290萬立方公里的冰。這個重量有多恐怖？它直接把格陵蘭島中心壓得凹下去了300米，比海平面還低。但格陵蘭並不是一直這麼冷。1966年，美軍在西北部鑽穿了將近 1.6 公里的冰層，挖出了樹枝、樹葉和保存完好的植物化石。科學家說，這些植物是凍乾的，浇點水上去，它們居然還能舒展開來，像昨天剛摘的一樣。40萬年前，這裡有雲杉森林，有苔原，是一片生機勃勃的綠色大地。而現在，這片土地的冰正在快速消失，每年格陵蘭流失超過2000億噸冰，能裝滿9100萬個奧運標準泳池。一旦全部融化，全球海平面將上漲7米。2019年的統計顯示，全球有 6.8 億人住在低洼沿海地區，到2050年，這個數字會突破10億。到時候，上海、紐約、東京這些城市都得泡在水裡。更詭異的是，冰融化之後，大地還會反彈。你可以把地殼想象成一塊被壓了幾萬年的記憶海綿，冰壓着的時候，它往下凹，冰一化，它就慢慢彈回來。2萬年前，冰蓋覆蓋了北美和北歐大片土地，現在那些冰化了，地面正在回升，但旁邊沒被壓過的地方反而在下沉。比如美國東海岸，它還會繼續沉好幾千年，這就意味着這些地方面對海平面上升的風險比別處大得多。但冰層下面藏的東西才是真正讓人震驚的。2013年，科學家用雷達穿透冰層，發現了一條巨型峽谷，750公里長，10公里寬，800米深，比美國大峽谷還長了 1.5 倍，是目前地球上發現的最長峽谷。200萬年前，這裡曾經是一條大河的河道，洪水反覆沖刷，硬生生在基岩上鑿出了這道裂口。直到現在，它還在冰蓋下面默默運送着融化的冰水，一路流進大海。峽谷旁邊還有一個古老的湖泊遺跡，最深的地方有250米，曾經至少有18條溪流匯入。現在湖水早已消失，只剩下一個填滿沉積物的凹坑，記錄着格陵蘭曾經被水而非冰主宰的年代。再往下看，還有綿延數千米的山脈，尖銳的山脊和深邃的峽谷藏在冰層底下，這些山就像障礙物一樣，引導着上面冰川的流向。還有深達上千米的峽灣，像高速公路一樣把冰山一路護送進大西洋，而冰層下的資源才是真正讓各國眼紅的東西。除了之前說的淡水和貴金屬，格陵蘭的基岩裡還埋着大量稀土元素，比如鈷、銻、鈾。這些名字你可能沒聽過，但手機、電動車或者風力發電機全都離不開它們。而且格陵蘭西海岸的地熱資源豐富程度是島內平均水平的3倍，幾乎是一座天然的地熱發電廠，還根本用不完。但格陵蘭最奇特的還不是這些。2010年，科學家在冰層下發現了一種詭異的結構，起初以為是幽靈山脈，後來發現完全不是。那是幾十個高達900米、厚1000米的巨型冰雕，科學家叫它們果凍卷。這些冰不像普通冰川那樣一層層疊着，而是扭曲的捲起來的，有的已經存在了12萬年。它們就藏在地表下1公里的地方，靜靜地待着。冰雕下面還有更老的東西。5800萬年前，一顆直徑 1.5 公里的小行星撞上了格陵蘭，那次撞擊的威力相當於上百萬顆原子彈同時爆炸，引發了9級地震和大規模山火。好在那時候恐龍早已滅絕，人類也還沒出現。小行星留下了一個直徑31公里的隕石坑，叫西亞瓦沙隕石坑，現在就埋在900米厚的冰層下面。
2018年，科學家才通過冰川融水帶出的沙粒證實了它的存在。格陵蘭就像一個巨大的時間膠囊，封存着地球幾千萬年的秘密。而現在，這個膠囊正在被打開，冰層每年都在變薄，曾經被掩埋的一切正在一點點暴露出來。沒人知道接下來還會發現什麼，也許是未知的礦藏，也許是史前生物的痕跡，也許是我們從未想象過的東西。唯一確定的是，這場解封似乎已經開始了。